纵谷一百选，我是潘 JJ， 我是帅琪琪。今天我们来到富冈渔港，目的呢是要标新鲜的海鱼，刚刚上岸的海鱼啊，不是要去绿岛吗 ？No， 我们今天要标最棒、最新鲜的鱼。标完之后呢，我们还要到这个渔港旁边有一整排的餐厅，我们挑一家好吃的。好，吃完之后我们再回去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走喽。七宝三啊，茶果虾酱，茶起，茶杯茶靠，七宝加一加你，来来茶起。我起，黄沙，黄沙，哎呀，走啦，老板给你，老板，我背，我这，我背给你啦，我背啦，我包先，我里黄沙，我起，我包够了，包够，老板，哪里哪里，哪沙哪起，哪个，哪哪起，哪起，哦，这可以到吃，好价啊，小张，小姐，七宝，好啊，七宝先。加一，整个台东东海岸最贵的鱼，红加梦、红喉、深海鱼，整个都红色的。然后你看，老板会把它盖这个塑胶布在上面，塑胶上面是因为它身体现在这么红啊，但是如果它没有水分流失之后，它就会越来越黑，越来越黑。这个真的超好吃，肉质超细嫩。因为它太细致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带回去的时候，每一只啊都要把它排好，免得它割伤，割了之后就不好看了。啊，这个有刺要小心哦。有时候你没有戴手套，刺到蜂窝性组织炎哦。你看琪琪那个手肿起来就这样，会不会？好，了吗？好了，我们标鱼结束咯，现在肚子好饿哦，我们要去吃东西。旁边那个鱼市场旁边就有一整排的餐厅。想吃哪一家都可以，都是今天新鲜的鱼，然后马上快炒或者是煮鱼汤，什么都好新鲜哦，我们要去吃一下。富冈渔港旁边有一整排的餐厅，然后我们就随机挑了一家，这样其实每一家都很不错。它这家叫和发食堂，因为呢他们自己那个渔船也叫和发号，那所以它的那个就是冰箱里的东西都很丰盛，很多都自己补的这样。那你看我们手筷子都没有放下的原因是吗？因为我们要赶快吃了，真的很饿，很饿。哦，饭好吃。嗯，老板娘说有猪肉跟那个尾鱼下重本哎。尾鱼肉倒更好吃，尾鱼肉超好吃的。哎，这鲨鱼入口即化呢。哇，这真的太特别了，这个。鲨鱼皮怎么那么像果冻啊？端端端的，哇，好有胶原蛋白的感觉哦。嗯，好吃哎。对啊，而且没有刺。夹的时候都整个鲨鱼茶芹菜那个芹菜的味道可以提出来。人家不要鲨鱼。对，不要鲨鱼。那因为我们鲨鱼基本上不晓得怎么料理，所以我们也不敢标。刚刚是鲨鱼皮，然后是旗鱼皮，是不是？对，炒了那九层塔。哦，它很会炒哎。对，不在家里很难炒到这样。因为它那个皮的那个胶原蛋白也蛮多的，所以这个三杯的。对，这两道呢，女孩子吃的话，可以补充胶原蛋白，就会像我一样，短短。她是女孩子啦。来鱼蛋沙拉。哇！鱼蛋沙拉来就马上夹一块。对啊。那我也要吃一块鱼蛋沙拉。这鱼蛋有先炸过？他说先蒸。哦，先蒸再。然后再煎，那当然好吃。很香。这个好像是旗鱼是吗？福气鱼。福气鱼的鱼蛋。我觉得来这边吃早餐很棒哎。哦，早午餐，早午餐很值得一吃。渔港呢，它是由这个富冈渔会所营运的。然后呢，这里非常好玩哦。8点半的时候呢，可以来看标鱼，就是那个渔船啊，它捕到的东西都会上岸，然后摆在那边，然后有批发牌的这个商家呢，他就会竞标这样。那9点半的时候呢，就来这边吃个大餐。起
新鲜的，超新鲜。吃完之后，你可以继续往这个成功的方向去，或者呢，可以到旁边搭这个绿岛的渔船，对不对？不是绿岛渔船啦，客船，大的客船，去绿岛或是蓝屿玩这样子。所以呢，这个整个富冈渔港呢，它是一个观光的渔港，非常值得一来哦。欢迎大家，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，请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拜拜。